中国杭州西湖一景图截取网络维基百科。中国杭州已取得2022年亚运会主办城市。据报道，杭州是为了展现亮丽的新城市全面进行大改造，但台商最密集的萧山区数百台商将被迫全部搬迁，已有台商宣告关厂或搬离。古迹重点区的西湖周边也将全面拆迁，包括跟灵隐寺齐名的明朝古寺、海潮寺也难逃部分拆迁改造命运。综合媒体报道，杭州已在本月下达城市建设开工令，以每年两至三条地铁新开通和至少新建33个场馆和亚运村的速度全面开工大改造。首当其冲的是萧山区，是台商密集区，很多台商工厂被划成地铁出入口，数百家台商受影响。目前已有台商拿补偿金关厂，也有整厂迁移到新开发区。不少台商落脚当地逾20年，员工在当地生根，但拆迁之后，光是员工的抱怨及资遣都是很大的问题，且不少厂商员工达数千名，整个拆迁受冲击员工数很可观。不止台商受冲击，杭州主城区至少拆迁20个村，就翻新改造22个村。西湖区拆迁预计年内征地5000亩，拆迁4500户，将改建成崭新的产业园区，打算引进各种国际型专案。但新产业只是规划，数百年古迹就都难逃拆迁。明朝万历年间新建而成的望江门海潮寺，当年香火鼎盛，跟灵隐寺齐名，不过将遭到拆除。海潮寺预计征收周边480户进行拆迁改造，成占地8.5公顷的文化街区。